伊甸决策照顾理念是一种儿童照顾方式，强调对儿童的关怀、尊重和自主性。这种照顾方式的名称源自于创世纪中的伊甸园故事，试图营造一个类似于伊甸园的环境，让儿童感到安全、放松和自由。伊甸决策照顾理念的核心是尊重和信任儿童，鼓励他们自主决策和探索环境。这种照顾方式强调儿童的个性和需求，允许他们以自己的方式和节奏成长和学习。在实践中，伊甸决策照顾理念注重以下几个方面：一、创造安全和温馨的环境，提供充分的自由和探索的机会；二、尊重儿童的个性和需求，与儿童建立信任和互动关系；三、鼓励儿童自主决策和解决问题，支持他们的创造性思维和行为；四、培养儿童的责任感和自我管理能力，帮助他们建立健康的自我意识和自我形象。总之，伊甸决策照顾理念是一种注重儿童自主性和尊重的照顾方式，试图营造一个安全、放松和自由的环境，让儿童以自己的方式和节奏成长和学习。